一台 X 发照相机。今天我们维修这样一台照相机，这台相机的状况也是相当不好。好的地方是什么呢？是它的测光灵敏并且准确，还有它的对焦屏干净通透。乍一看哪儿都挺好，但实际上它这里缺了一个面板，它原始是有一个盖板的，也就是说在懂行的人眼里它的卖相是不佳的。那么在机械上有什么问题呢？你瞧，它的快门不能闭合，应该是里面有一个叶片可以闭合。我们来把它修一下。它的问题是镜间快门不能闭合。那么镜间快门在哪里？当然是在镜头与机身之间了。那么我们需要先拆镜头，拆镜头需要先拆开后盖。轻轻的上。好了，这样我们就修好了这台相机。闭门。1/30秒。1/2秒。没问题，完美。这台机器的测光表很有意思，比如它的指针在这儿，我们就把指针对齐。这里指的是 ISO 200的情况下，它的 EV 值为14。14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要从这儿给它调到14。从这个位置给它调到14。你用300分之1秒，它就是5.6；你用30分之1秒，它就是 F16；你用15分之1秒就是 F22。它会自动给出所有的快门与光圈组合。由于这台前脸有重大缺陷，就只能挂到闲鱼当做配件出售，但它的性能可是非常好的。